竹雕古村呢，始于元末明初，迄今有800年的历史了。那我们这里的人呢，都是姓余，年年有余的余，是从福建邵武南田迁到这个地方来的。我们左手这个方向有一个工具，碾米用陶的一个工具哈。这个就是。我们的祖先就是。 从事雕刻、印书这一块，然后大部分是在外面经商。我们竹桥能有今天这么多的历史古建筑，都是源自于当时我们的祖先在雕刻、印书、从商这一块，在外面赚了很多的钱，然后在家里重建这个古村的。 4、5年前，因为我们这个旅游这一块还没做起来，然后大部分年轻的人也在外面打工，然后这些老房子就有一部分人都到上面新村去建房了，所以剩下了有些老房子有些破坏倒塌。 这个屋脊图就好嘛，看到不？这个房子很漂亮，干上镜。哦，竹桥古村呢，它在这个从08年开始，就在出现在公众视野当中，然后在2011年开始，就我们这个县委县政府就把它作为一个旅游景区，在做规划，来做一些基础的工作。 但是这几年我们把基础设施建设起来了，环境也变美了，游客也多了，年轻人都回来了。年轻人回来之后的话，他们就参与到我们这个旅游的产业当中去。一个是讲解员队伍，有很多一些本地的女孩子，还有一些是嫁到这里的女孩子，嫁到这里之后呢，就得从事这个讲解服务，有偿服务嘛。有些的话就是有些农家乐，把这个弄起来了。 还有一些住宿民宿，我们也已经慢慢逐步在发展了。来，红烧鲫鱼好了。自从村里搞旅游开发之后呢，来旅游的人员比较多，然后我就借了这个大好时机，把村里房子自己家里房子改造一下，开了个特产店，后面搞了个农家乐。 生活条件嘛，跟以前大不一样，在原有的基础上，一年就增加10来万块钱。5块钱3个，5块钱3个了，3个。啊，可以的，这多少？ 那我就要是卖这几个蛋，就掺了几千块钱呢，就也算好吧。我就掉我自己生活了，要不掉吧。我们现在的这个脱贫攻坚呐，需要老百姓呢能够呢在家乡啊就有一份产业可做，所以借助乡村旅游的话呢，我们可以为这个脱贫攻坚呐尽一份责任。就是现在我们已经感觉到。 它对我们今后农村的发展，尤其下一步的乡村振兴战略来说，它有很多的发展机遇。我们把它合理利用起来之后，不仅一个县的县域经济发展是一个主要的渠道，也会给广大群众啊带来致富的一些收入。